今天来给大家讲一下钢铁雄心4的一些基础操作和快捷键。我本以为大家跟着我的视频做一遍就全能学会了，但是总有人可能会看漏了一些，所以我专门做一期这个总结吧。首先开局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看到顶上有一排图标，然后把鼠标放上去，悬停一下就会显示出这个Shift 点击。选中所有未分配的池，然后右键点击忽略。比如我们不想看到这个消息，我们右键它就消失了；不想看到这个消息，它就消失了。不停的右键就行了。这个右键不掉。然后我们按住 Shift 键，点击这个未分配的陆军师，这样就选中了我们所有的陆军师。然后我们再点击这个视频下方的加号。就一下子把我们所有部队编成一个集团军了。如果我们再点击左边的这个加号，就会给这个集团军再框一个集团军群出来。集团军群的作用主要是有一个元帅，元帅能给我们的集团军加一半的 buff。比如这个元帅他的技能里面加了7.5的这个进攻啊，他加到一半就是大概是3.75的样子。然后元帅的这个特质是能100%加进去的，所以有的时候挂一个元帅是非常有用的。然后还有一点就是，如果我们的集团军没有放将领的话，那这个元帅挂的是没有意义的，我们必须得放一个将领才有用。然后就是我们集团军的分配，如果我们把鼠标放到这边来，点击就是选中一个师，点击两下就是选中所有同类型的师。如果这时候按住 Shift 的键，我们就可以再额外的选中其他的师，并且不会让之前选中的师消失。如果我们想快速找到某个师，我们只要右键过去它就能找到这个师了。你把鼠标悬停在这个师上面，它也是会显示的。这边绿色的字就是我们的快捷键。然后再看上面这一排，这个是解散，这个是改编部队编制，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经常用到的快捷部署。它这边写的很清楚啊。就是通过 Ctrl 加 B 将所有军队移动命令切换为战略部署。比如我们这个部队要去首都，它这个走过去肯定很慢的。然后它这边显示它的移动方式就是正在走过去。我们按住这个 Ctrl 加 B，它就会自动切换成快捷部署。如果你喜欢点这个图标也是可以的，但是我不建议，我还是喜欢按 Ctrl 加 B 来切换。然后就是我们常用的一个键 S 键，S 键就是能把我们选中的所有师里面分出一半来，就是选中其中的一半，就类似于这个，你要点这个也是可以的。然后就是我们常用的 H 键，比如我们这支部队，我们开个速度吧，我们想让它从这边到另一个港口去，然后它会在海上，但是我们。就只想让它待在海上不要动，那我们就可以按住 H 键，它就在海上了，它就一直在海上了。我们一直按住 H 键，它就一直在海上。这是一个能让自己部队悬停在海上的一个技巧。这个技巧在旧版本的时候是可以防止部队在政变的时候叛变的，不过这个是远古的版本，大概1.7以后就不行了。我们常用到的就这几个快捷键，Ctrl 加 B 坐火车，S 键分兵，然后 H 键停止。然后这边再讲一个细节，就是我们进攻的时候，如果这个部队进攻之后，它会自动潜入到下一格嘛？我们不想让它进入下一格，那我们就按住 Ctrl 键，然后右键这个兵的兵牌，我们就会打出一个蓝色的进攻线，这就是协助进攻，但是并不移动到下一格，就是打完之后我们并不会移动到下一格。我们可以在这边测试一下，这边选择一个把他们给一个将，不然的话他们就超这个惩罚了，就有超过指挥的上限。好，这边再给大家讲一个非常常用的键位，就是 Shift 键。我们在进攻的时候，Shift 键的作用是非常大的。如果我们想移动到一个点位，但是我们不能走。最短的路线过去的话，那就只能按住 Shift 键了。
比如我们想从这边再绕过去，绕到这个方向，那我们按住 Shift 键，然后一格一格的选择我们要走的路，这样就能设定好一个我们自己想走的路线，而不是最短的路线。Shift 键作为 RTS 游戏中经常用来做预操作的键，大家应该是非常熟悉的。然后我们部队训练的时候也是可以用到这个 Shift 键的。比如我们这个飞机，我们按住 Shift 键再选中这个训练，它就会自动训练到这个经验满了之后就停止训练。然后这个船呀、步兵啊也是同理，他们会自动选择训练到这个满状态。然后我们训练的快捷键是 K 键，所以我们也可以按住 Shift K，它就会自动开始训练。然后这边再给大家讲一个非常没有用的操作，就是我们部队特别多的时候，你可以选择一些部队，比如这个轻坦师，我们给他按住 Ctrl+1 就给他编队了。但是这个钢四这个游戏它没有编队显示啊。如果我们玩星际争霸、英雄联之类的 RTS 游戏啊，还有什么帝国时代，它都是有编队显示的，它会显示在地图某个地方，告诉你你已经把它编成一队了。但是这个钢四不显示，你只能靠自己的这个脑子来记。有点像那个旧版的《星际争霸一》或者《魔兽争霸三》的操作，然后这个轻坦师我们变成 Ctrl+2，然后这边这个步兵师我们变成 Ctrl+3，然后我们再按一下一，就会自动切到这个轻坦师上面，再按一下一，我们这个摄像头就会移过去，这个也相当于是编屏吧。就是玩星际争霸的时候，大家都会把这个每个单位和或者每块屏幕给它编好，这样我们按的时候就能快速按到这个地方去了。这个就是当我们需要多线操作的时候可以使用的。但是钢四这个游戏它是可以暂停的，所以它这个编队的意义基本上就没有了。因为编队主要是为了让我们能快速操作，暂停时间是空格键，这个就不用多说了吧。好，我们这边复习一下，Ctrl+B 是坐火车。然后 Shift 键是预设一下接下来的路线，S 键是分兵，然后 H 键是停止行动，Shift K 是自动训练到满经验。我曾经做过一件非常偷懒的事那个时候家里面买了一台投影，然后我就搞了一个有很多侧键的无线鼠标。然后把这些组合键设置成鼠标红，然后单个的键就直接放在这个鼠标侧键上面。然后这样的话，我的所有操作都可以通过鼠标以及鼠标侧键来完成。之后我就一直躺在床上玩这个钢丝啊，就看着这个墙壁上的投影就行了，非常的舒服。如果大家有这种想法，也可以试试。